Hello， 大家好，我是大舌头亮哥。今天给大伙介绍的是由我国选手王鹏威对阵日本选手中野幻太的比赛。王鹏威曾获得 WLF 65公斤级新人王和 WLF 65公斤级世界冠军金腰带等等。赛前王鹏威的战绩为34战25胜，而这个中野幻太赛前已经取得了6战5胜，其中40KO 对手的不俗战绩，80%的 KO 率也是不容小视的。本场比赛是在日本进行的，比赛开头王鹏威先是发起猛攻，以凶猛的扫踢暴踢对手，不过中野幻太也很快以低扫还颜色。接下来王鹏威以高扫将中野幻太踢退了好几步，比赛才开始没多久，王鹏威就抓住机会一记凶猛的扫踢将中野幻太踢倒，但是倒地后被踢下去的中野幻太竟跟日本裁判说王鹏威这一脚踢中了他的裆部。从慢动作我们不难看出，王鹏威这一脚踢到了腰部以上的位置，并未踢中对手的裆部，这也让这个中野幻太逃过了一次强毒，也找到了充足的休息时间，这直接激起了王鹏威心中的斗志和怒火。接下来愤怒的王鹏威以转身后蹲暴踢对手，而后王鹏威以凶猛的扫踢外加高扫继续暴踢对手。第二回合开始后，双方马上进行了激烈的对拼，不过这次王鹏威以顶膝直接踢中了对手的裆部，欠人的总是要还的，这次这一脚真的踢中了，这也让中野幻太趴在地上休息了许久。接下来双方马上进行了相互扫踢，而后王鹏威开始展开凶猛的攻势，对中野幻太的头部进行了疯狂重击。第三回合开始后，中野幻太被王鹏威以重拳险些击倒，但卑鄙的中野幻太一记正蹬直接踢中了王鹏威的裆部。接下来在双方对拼过程中，王鹏威以重拳再次重击了对手的面部，而后中野幻太惨遭王鹏威以跳膝暴踢，紧接着被再次中击的中野幻太竟开始对王鹏威摇头晃脑起来。双方大战了3个回合，最终经日本裁判判定中野幻太以顶数战胜了王鹏威。这也让王鹏威的团队非常不满，马上提起了申诉，最终申诉成功，赛后日本裁判改判为王鹏威获胜。全场比赛下来，在面对如此卑鄙的对手，王鹏威毫不客气将中野幻太彻底打残了，只能说我国的王鹏威真是好样的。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了，我是常年咬字不清的大舌头亮哥。